Again， 来，我们再来。还有，绘画14万 ，OK， 好，现在不学了嘛，哈。现在不学了，现在不用了，不用画成这样，没了，没没没。好，游泳学习4年，每个星期学3天，1对1教练，每个钟头1000块钱，4年花费。哎，4年花这么多哦，576000块钱。那么这个钱花的值得，因为兄弟学会蝶式 ，OK。哎，我儿子这样，所有的都已经到蝶式，他蛙式，然后自由式。等一下，曾阳晴，你嘴巴可以合起来吗？不行，太可怕了。可是游泳我不会教啊。对，游泳是，可是不需要教到4年啊。你那是什么教练？他在唬你。1对1啦，我知道1对1，所以应该学得更快。而且妈妈没有利用那个时间怎么做 SPA。我没有做 SPA， 我就在旁边看呢。真的，真的，妈妈都在旁边做 SPA。OK， 我很努力的都在旁边看呢。好，再来。哎，机械动力什么东西啊？机械动力，这个你就不懂了。这个你就不懂。机械动力，机械动力就是这个东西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所谓的乐高。哦，乐高啦，乐高。哎，乐高在家里弄一弄吗？乐高两年花51200块钱，不一样。好，我们再往下哈。幼儿律动那是他们很小的时候哈，1年花14000，这只有弟弟有学400块钱。对。健保员哈学1年半，那么1年半花费59280元。和气道 OK 哈，3年花67200块钱。和气道也花那么多钱哦？对，和气道他们有和气道第三期的证书哦。我花了6万多，有2张证书哎。对对，很重要 OK。很重要，要放保险箱。然后学演戏，你们干嘛学演戏？跟爸爸学就好了，就好玩嘛，是不是？2个月花2万块钱，这个很省啊，这个很省，2万块很省。好，足球，足球，足球 ，OK， 足球 ，OK， 有，真的，半年花8800，哦，这算最便宜的了，好不好？啊 ，OK， 好，桌球3个月花19200块钱，对，篮球。半年花38400块钱，篮球我都不会打。可是你要去篮球场打就好了。在学校的体育课就好啦。可是，在体育课之前，你个基本动作要 OK 才不会受伤啊。好，来，还没有完，还没有完。还有哦，没了啦。总计179万，这是林之佑小姐记得的花费。OK， 加起来，加上刚才家教费155万300了。太多了。小孩现在几岁？12岁。现在12岁，一个12岁，一个10岁，对，到现在这样子，学费不算了，学费没有算，还没有算学费哦，还没有出国的钱也没有算，吃的穿的都没有算，妈妈努力赚钱，妈真的真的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子。可是这样生活很开心啊！你看有乐器，有运动，不是也太忙了吧？小孩子开心吗？全那么忙哎！来，第二张我们看麻衣的童年。麻衣，嗨，学芭蕾9年了，来站出来。哇，学9年的芭蕾舞，摆个 pose 给我看看了，我帮你妈验收一下。可是我现在已经我腿啊，就是因为运动过量，然后就看。变成 O 型腿，所以 O 型腿跟学芭蕾没有关系吧？可是我真的有学过啊，学9年 OK 啦。你从几年级开始学？我3岁。哇，3岁就学芭蕾？对的，3岁就学芭蕾耶。啊，你只学一个羡慕？没有啦，我跳啦。可是我现在不行，老了。我有正气，我有正气。因为我3岁的时候是明明就没有跳到芭蕾舞，就是个动来动去。然后这么小只，然后大家一起跳这样。然后这个是国小，差不多。9年花多少钱？你不知道哈？我不知道哎。妈妈负责 ，OK。好，钢琴学了12年。对，你有练吗？我有练啊，我是从4岁开始到高中。你怎么骗你妈妈说你有练？对，因为真的很严格，然后就觉得很忙，然后我就觉得很烦嘛，因为小孩都在外面玩，然后我觉得就是很羡慕他们。然后有一天我在练钢琴的时候，一边哭一边练，然后妈妈就一直念一直念，因为长得不好啊什么什么的。你练钢琴妈妈在旁边吗？有时候在，有时候不在。然后妈妈在晚上的时候啊，大概在1楼煮饭，然后她在听我在练钢琴，然后我就想到哎，对，我就把它录下来就好啦。然后就我录到卡带里面，然后就放给她听。然后后来就是过了10几分钟，她觉得搭上来冲上来，然后
为什么每次都一样的地方卡住？嗯，因为录下来的东西，他录下来对，每次一样的地方会卡住，然后他就被他发现，然后就被骂得很惨。哦，就真的很惨哎，那时候真的不想练。呀，那你有学音乐吗？小时候有，我学过钢琴，有学过，然后学过芭蕾。哦，我是因为要减肥，所以我妈把我送去跳芭蕾。哦，对啊，很贵吗？在巴西？在巴西，不便宜，因为在巴西其实你上补习班小孩都是家境算不错的小孩，因为我们在巴西劳工一般平均一个劳工薪水是10000多块台币，所以但是我们补习费差不多是10万多块台币这样，哇，所以能上的人不多，能在巴西能上补习班的人不多，就是家境是比较不错的。哦，你芭蕾学几年？学了6年。那来再一个 pose 给我，完全没跳完。所以我发现小女生芭蕾跟钢琴是很基本的吗？我会，所以那今天来了半年。很漂亮，我很久没跳，都是看起来很简单，我也很简单学过，我们不用学8年也会。对，你干嘛这样？这位爸爸，你要嫉妒人家？可是小时候学芭蕾啊，你看看，你有没有学的？你看看，这是开始。